Hello， 你们好，我是沈旭，将首另类送给旭家军惊雷。这通天修为，天大地仙，赤极赤翼赤电，这玄神火焰，九天玄剑惊天变，不言我之间上上故色仙语顿，多行是不空虚，恨我手持了万月阵，说天地危险，气遁山河崩，大喜我守得，擦金是不搜成魔，三足扫我血榜夺，定夜袭八卦青天，望五星显灭中血，他金金大手劈杀百万卷生灭硝烟，九宫八卦尽在我手，万五寂灭山河斗，山魂基本盛世大权由我掌握了，妖魔吼，今日虎符在我手，杀士尽在猛虎口，杀周小多以世间望我猪舌狗，说小刚空神真是见我毕生修炼没成仙，尔等欺负者上顶，谁能改是收顶尖，更生命者这天地，情是为你而立，多行不义一丝必呢，此生只有这种意，万月却刀杀入军中，直取上将的头颅，只为官复我居家，再时踏出这江湖，大权手中握，叫他胸中喝，说蛟龙乍现群雄尽灭，灵影之中血飘落。不是你感觉呢，不错灵力，加一声好听都感觉心意，带到徐家军的身边。 YY 调频9432017，每天晚上11点我们不见不散。